บทที่3พยัญชนะ7ตัวและสระยาวซับซ้อน8ตัว第三課7個低輔音同8個複合長元音。1. พยัญชนะต่ำ7ตัว1. 7個低輔音。呢度再學7個低輔音，其發音嘅要領如下：งองัว牛，舌根軟腭塞音，發音時利用舌頭後部向後靠，舌根貼近喉腔形成阻礙，然後令氣流衝破阻礙，造成摩擦，氣流從鼻腔發出音。發音時聲帶唔震動。งองัวยอยุง蚊子，舌面擦音，發音時利用舌面向硬腭抬起，形成阻礙，令氣流從舌面同硬腭之間摩擦出音。發音時聲帶唔震動。ยอยุงนอนก鳥，舌端齒齦塞音，發音時利用舌尖頂住上齒齦，軟腭同小舌往下垂，鼻腔被打開，氣流從鼻腔泄出音。發音時聲帶唔震動。นอนกมอแมว貓，雙唇塞音，發音時利用雙唇緊閉，形成阻礙，令氣流衝破阻礙，從鼻腔泄出音。發音時聲帶唔震動。มอแมวรอระฆัง小銅拔，舌尖齒齦閃音，發音時利用舌尖向上齒齦接近，形成阻礙，然後令氣流從舌尖同齒齦之間通過而發出音。รอระฆังลอลิง猴子，舌尖齒齦邊音，發音時利用舌尖向上齒齦接近，形成阻礙，然後令氣流從舌尖嘅兩邊通過而發出音。ลอลิงวอวี扇子，雙唇擦音，發音時利用舌根抬起向軟腭靠近，雙唇成圓形，形成阻礙，令氣流從雙唇之間摩擦出音。發音時聲帶唔震動。วอวี2. สระยาวซับซ้อน8ตัว2. 8個複合長元音。我哋已經學習咗9個長元音，呢度再學習8個係複合長元音，其發音特點如下：สระเอีย發
發音時由元音日滑到元音啊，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เอียสระเอือ發音時由元音日滑到元音啊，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เอือสระอัว發音時由元音屋滑到元音啊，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อัวสระอัง發音時由元音啊滑到輔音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อังสระอัง發音時由元音啊滑到輔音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อันสระอัม發音時由元音啊滑到輔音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อัมสระไอ發音時由元音啊滑到輔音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ไอสระเอา發音時由元音啊滑到輔音屋前面嘅元音發音比較清晰，後面一個元音發音比較含糊，所拼合成嘅音。สระเอา